闯进我国的金门水域，而且上午跟下午都各发生一次。我方海巡署随即指挥4艘巡防艇前往驱离。这已经是中国海警船这个月第4次编队越界，而今年截至9月26号，累计42次了。海巡署再次呼吁中国海警，这个举动对于两岸对等交流是没有帮助的，双方必须共同肩负台海和平稳定的责任。Hello， 我是陈雅玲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